人与天王郭富城四月结婚，九月喜迎爱女 Chen， 正式升格当妈后，难掩幸福，常常在社交网络分享生活点滴。近日她刚坐完月子，就迫不及待地秀了一把恩爱，不想才过几天又晒出女儿婴儿床，隔着屏幕都能感觉到她好幸福。她发文写道：“小公举，照片中一张粉嫩的婴儿床，画面温馨，非常有爱。”网友们看到纷纷留言祝福：“呀，好可爱的小床，粉粉嫩嫩的。”卡宝照顾宝贝辛苦了，哇哦，好幸福的小公主，好温馨，小公主快快乐乐健健康康长大。